此时只能穿向没有脚印的土壤，突兀的细微画像，可以鲜艳的服装，每个龙纹不同的女人大众眼睛刷光，动机也只有一种名字，那叫做欲望，发发的发而发发的大发发到发发，越过人心的挑战，甚至都可以不被弄脏，我们可以也欲望酝酿，但必须也知道真相，被动或者跌撞到最后一块不终于冰上，我听见脚步是意料的软，必须跟他推开门，晚风风冷，没有的你称他自己停在袖手的名称，我转身心里是那夜空开始沸腾，在曙光绽放眼里的时光，我品尝着最后一口甜美的真相，微笑微笑，这一次是安静的时辰。